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哥。马上我们上线装4台新飞空调啊，这个是廉价货啊，廉价货为什么呢？因为它这个是不包安装的，顾客自己买了，然后找师傅安装，找到我们了啊。等我们上去看一下啊。这房东非常信任我们啊，直接密码告诉我们了，我们直接自己开，开了没？好开。新飞空调。广告做得好，不如新飞空调好。耶，这家伙36的，哎呀，老胡，这空调又有变化，可以的。之前不是30几公斤，不是被咱喷了好几回，又变成32，现在变成27了，可以。本来比较标准。这喷了2回，还给它重量给它喷下来了啊！哎，是这情况。对对对，测试前试知道吧？哎。这个空调啊，之前小哥拍过2次啊，它的外机虚标，特别严重啊，应该属于是特别严重。那经过小哥拍了2次视频，这家伙终于回归正常了，27.5公斤了，可以啊，这种企业还是可以啊。你说他2次，他还知道了。以前新飞应该也算个名牌，但是后来不知道怎么堕落了，现在是个杂牌，3流品牌。这空调管子啊，之前我们拍的时候管子是9个的，啊，现在变成12个了。哎，这个企业可以，有点意思啊。这整2回整的还可以了啊，现在正儿八经是像模像样的。一开始第一次装这个空调的时候，我记得这个空调的外机好像标注的是36公斤，然后铜管的话，连接管用的是9个的。啊，那会儿小哥都一看这种杂牌的，一看就是虚标，喷了2回以后，第2回装变成32公斤了，啊，这是第3回装了，又变成27公斤了，哎，这个企业还行啊，可以的。看这个遥控器多么的熟悉啊！我发现很多这个杂牌空调啊，都喜欢用这个，就是以前这个格力的这种款式的遥控器。马上我们看看。这种便宜的空调它为什么便宜啊？看这个它的铜管连接管有多长啊？多长？2.8米啊？2.8米，正常2.8米，280啊，正好。这种空调呢，铜管2.8米，正常现象啊。你就记住我说的那句话，只要是铜管连接管给你用2.8米的，都是杂牌。你就像小哥讲的，你像大品牌的空调，格力、美的、海尔，他们的管子都是足3米啊，小哥都量过。小日本的空调更夸张，铜管啊，通常都是3米到3.5米啊，因为我们经常装那个富士通的空调，它的空调我觉得个人而言，除了比较轻以外，我觉得效果是非常的好，而且静音效果比较好。它的空调都是外机连接管都是3.5米的。但是通常呢就有利有弊，但小日本的空调呢，它各方面确实是比较优秀，但是它的什么不优秀呢？它的质保期，通常小日本空调质保期比较短啊，如果你需要长时间的这个质保期的话，可能需要你自己花钱购买。但是我们国产的就不一样，你看格力就10年啊，然后我们国产其他空调统一都是6年，这一点就做得非常好。小哥为什么说不建议你们家用买这种空调啊？这种基本上就是出租房必备。因为这种空调呢，首先它这个厂比较小啊，公司比较小，这种情况下呢，它的售后服务就可能跟不上。所以说呢，自己家用的话，还是买个大品牌啊，美的、格力、海尔、奥克斯啊这种。它毕竟这么多年了啊，公司比较大，售后服务呢也比较完善，懂了吧？这边这台我们装好了。这边还有3台，这有1台，全是一样的啊。这台呢管子也是估计不大够长，估计要加点。这4台空调都是一样的啊，管子也都是一样的，同样的东西啊，只不过装的地方不同。刚才那台属实是有点难啊，刚才你看小哥这手都受伤了，这空调啊，这个外机那个外壳啊太勒手，刚才给我划了一下。可能是我说他不好了，估计他这家伙报复我，这嘎了我一下。胡师傅你要注意点啊，我刚才都遭报复了。你看看有没有你粉丝心疼一下？刚才小哥有个事儿啊，整差的了，他这个内机10公斤有点丑了啊，
那我们卖的那个格力3000多的，人家就标个净重9.5公斤，你这1000多的有10公斤啊。小哥马上把这个外机外盖打开啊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这个铜管和电机怎么样啊？铜管依旧是目前小哥行业里边见到的最短的啊。那这是铜管，就，这里这少了一大闸子，啊。然后，那，是吧？哎，现在哪还有怎么样的1000多块钱能给你？然后这个，说实话，它这个连保温棉都没有，就隔音棉都没有。有一个吧？这本来就应该有，压缩机配的就本来应该有，外面应该还有一个那个隔音棉，它这个没有，看到吧？皮儿大，馅儿小，这就是为什么这个空调价格便宜的原因啊，用料比较少。当然，制冷制热肯定是没有问题，有热气有冷气就行了。这种定频的空调我们就不需要车针口，直接排个空就 OK。排空的话非常的简单啊，排空就把吸管子紧紧，然后松管子不紧，这就吹气儿。排个一般15秒就行。紧紧了之后，2个阀门全部开到底，就结束。这定频的空调最好装，好装归好装，但是安全还是第一位。OK。最后一台装完结束，除外机啊，这空调有点憋掉了。什么憋掉了？可能是运输过程中着瘪了。看，憋了就憋了。没事。没有噪音的话，装上去也无所谓。这个有影响吗？影响没有，就怕有噪音。这个要装了才知道，装了假如有噪音的话，那就不太行。那我现在问他也没啥用啊。你要不装，直接找客服的话，他可以。但是你要装上去了再找人家，还以为你自己搞的呢。这台空调可能是运输的过程中，这个地方全凹进去了，这种也没关系。为什么没有关系呢？它里边空间大，这家伙皮儿大肉小，它里边空荡荡的，没事挨不到任何东西。正常给它装上去，应该问题不大。下面打支架放了一台，然后这台呢支架就打在这个侧面，胡师傅在屋里就可以这样，我就不用出手了。空调现在开着的啊，效果是还不错啊，还可以。开的是制热28度。空调我们全部装好下来了啊，刚才那个女顾客也来了，正好看到了效果呢是非常的满意啊。然后这个空调买的时候好像是1340，便宜还是蛮便宜的。然后小哥还是那句话啊，甭管是1000的空调还是10万的空调，到了我们手里装，我们都是一样的用心安装。只是空调呢，我们根据个人的意见来看了一下。行吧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